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狼牙土豆。先用刀把它切成片。我切土豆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很钝嘛，不是铁的，我就这样，咚咚咚，这样把它切下来的，借助刀背的力量，把它放到清水里面。让它泡一会儿以后，把土豆沥干水分，再冲洗一下，让它的淀粉都洗掉。用吸油纸吸干或者说是晾干，这样下油锅的时候它才不会溅到身上。油热以后下入土豆条，炸土豆条的时候一定要用一个大锅，用小锅的话放入土豆条的时候它容易溢出来。我刚才就是用小锅溢的到处都是，炸至土豆条八九分熟断生就可以了。把它盛起来，把多余的油倒起来，然后放入土豆条。我们开中小火来煎就可以，然后现在就给它放入调料，先放入适量的盐，盐的口味根据自己来放哦。辣椒面，喜欢吃辣的你就多放。花椒粉、孜然粉，简单的炒一下它就熟了，然后放入葱花。喜欢吃蒜的可以给它压一点蒜进去哦，然后加入一点香醋，最后撒上鸡粉。好，翻拌均匀就可以盛起来了。家庭制作仅供参考，好不好吃自己做了才知道哦。